我们来建立一种新的地震模型，对应7月32号的这个勘察加半岛上的这个8.8级地震啊，也就是说，这个地震很可能不是来自内源性，而是来自外源性啊。为什么这么说？随着这个我们在7月1号发现的这颗3I 阿特拉斯小行星或者是彗星的逼近啊，而事实上是什么？是我们这个太阳系带着我们这个地球在朝对方追上去了啊，是我们在快速的接近这个小行星啊。我们认为这个小行星可能是一颗，很多人也认为这个小行星可能是一颗，而事实上不是啊。这个星际物质的分布是大碎片啊，小行星、大碎片、小碎片、微碎片、微粒星际物质啊，它们是一群的啊，一片一片的，不是孤零零的一颗石头，是一堆啊，大大小小，包括光学看得到的、看不到的这些个物质就在前方啊，它们也是在同向的，和我们一样在旋转，但是因为我们有恒星这个动力，所以我们是从后边追上去的，我们再快速的接近对方。所以7月1号发现这个之后啊，就等于是我们这个太阳系的星球快速的朝着这个对方撞击了上去啊，没错啊，我们是在撞击对方的这个星系啊。这个撞击不是说只有大行星才叫撞击，小的碎片也是正式撞击啊，理解吧？所以呢，这个就触发了7月30号的这个勘察加半岛的这个8.8级地震。很多人会说有其他证据吗？有，我给大家列举一下啊，这个比较复杂，所以我要查一下啊。在7月12号啊，宝瓶座南群流星雨；7月17号，英仙座流星雨啊，还有摩羯座7月3号的流星雨。这些流星雨都没有停，因为是雨，它不是一颗，它是一群。也就是说，这个宝瓶座的流星雨是7月12号到8月23号，也就是未来的多半个月还会有流星雨啊。英仙座的流星雨是7月17号到8月24号，理解了吧？而摩羯座的这个流星雨是7月3号到8月15号。也就是说这三波是什么啊？就是集群分布的啊，这个位置上都基本上集中在什么北半球啊？也就是说，我们和对方的这个位置啊，它在我们的上半部来袭，就是说我们这么飞过来朝对方过去的时候啊，这一部分有碎片，而这些流星雨并不是我们这个原本太阳系内的这个碎片造成的流星雨啊，理解吧？事实上我们可以把它归为什么？和这个到10月底才会到达我们近日点的这个3I 阿特拉斯这个小行星是一伙的。理解吧？因为这个星际物质它是就像我们太阳系似的，我们太阳系内部有大行星、有小行星，还有无数的陨石陨石碎片小行星，多达数十亿颗甚至更多的这种小行星在小行星带上，所以我们可以认为这些小行星是对方的就是这个3I 阿特拉斯小行星附近周围的星际物质，因为我们是从后边追上对方。为什么我们在北半球因为我们这个轨道这个交汇面不是在完全齐平的，所以它是在上弯过来的不排除后续有其他的发生同样的这种流星雨，因为现在流星雨事实上还是每天都在发生的此刻同时理解吧？因为白天嘛可能威力显著但是这是现在持续在发生的，而这个就带来什么因为我们是在撞击对方的星系，这个撞击不但包括大的这种我们能够肉眼看得到的这些个什么这些个流星雨就是火流星冒出亮光的流星，也包括若干没有来得及拉出巨大的火花的这种小的碎片，而这些个其实可能更多。而与此同时，还有什么？还有分布的无以计数的就是它们彗星所诞生的粒子，理解吧？就是说这个暗行星系因为我们现在没有发现前面有恒星，也就是它是新类的暗行星系，它原本具有浓密的星际物质就是被之前的恒星分解的，存留在宇宙空间中的这些物质。因为我们在高速朝对方撞去，所以事实上这一波高密度的比之前的这个我们所经历的这个太空的空间要密度更高，若干倍的以及若干大体积的这些颗粒，就等于随着我们这个太阳系的移动就撞击在了地球这个磁场上这个磁场上，甚至因为什么？它不但是带电粒子，它还是真实的粒子就是说它是真实的物质。它不但是带电的粒子，它还是真实的物质，所以就等于事实上我们现在地球正在被撞击，巨量的物质撞击，而这个撞击咱们知道这个撞击就会产生能量穿透理解吧？假如有一颗把这些个细微的物质微粒星际物质这些个把它都搓在一起，就可以形成一块巨大的这个相当于一个陨石或者小行星，但是因为它不显示太小了所以它就表现为流星雨，但是这个质量是真实存在的，所以我们地球同步在接触这些流星雨的时候就被挤压了，理解吧？就是被这个我们正在迎面撞上的这些星际物质包括产生这个火流星的这个3个巨大集群以及其他的无数小集群的这些物质挤压了，而挤压的位置在哪儿？就是我们在北半球能够看到的，而这个勘察加半岛在哪儿？也在北半球
理解了吗？啊，也就是说啊，我们这个地球上发生的这起啊8.8级地震是由谁引发的？是由这个星际物质啊引发的。理解了吧？就是说，不但我们肉眼看得到的那颗11.2公里还是几公里的那个啊那颗本体啊，不但那个有危险，事实上那些比它更碎、更细、更小的，已经攻击地球了啊，理解吧？所以呢，这个勘察加半岛不但发生了8.8级地震啊，之前后边这个啊大概有一座啊那个名儿比较别嘴啊哒哒哒哒哒，我会把这个字打在这儿。这个火山600年里爆发了，与此同时爆发了啊，火山爆发基本上是力的挤压啊，理解吧？就是一个力挤压。一挤压，这里边这个柔软的咱这个地幔啊，就嘣喷出来了啊。同时呢，周围5座火山也同时爆发了啊，这是非常罕见的啊，这是非常罕见的，而不是这个内源性的。这个对应着我之前啊曾经建立过一个啊同样新的啊地震模型，那个是解释啊来自太阳的耀斑和粒子，它们会引发我们的部分地震。而这个我们今天新建立的这个模型对应着星际物质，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啊不但这个太阳的能量的剧烈爆发会引发我们的地震，而同时星际物质这些真正是具有实体的这些个细微的颗粒，同样啊在它们的这个密度高的时候，同样会造成挤压我们地球，造成这个地震和火山的爆发，理解了吗？也就是说，不但我们内部会产生地震，而本身我们历史上有很多的啊大地震啊，比如24年的那个印度洋那个地震之前啊也发生过流星雨啊，前几天就是说在当时24年地震的时候啊，之前也发生过流星雨，还有其他的一些历史上非常著名的大地震都在之前几天观察到了啊剧烈的火流星以及啊地磁的异常。理解吧？就是这个对星际物质的反馈，所以呢，这个并不是在历史上第一起，而是我们之前没有建立逻辑的关联。今天我把它这个理论建立起来，大家回看历史就会发现，我们历史上很多地震，而事实上不是内源性的，而是外源性的啊，理解吗？因为我们这个太阳在银河系中啊旋转啊，那么必然就会撞击到以前熄灭的这暗行星系啊，也就是真实的星际物质，导致触发我们地球的地震。从这个此刻的这个3I 阿特拉斯的彗星到10月底到达近日点。啊，也就还有2个半月的时间啊，2个月将近3个月的时间，以及啊我们和它交互完之后这些时间啊，很可能还会有啊其他的啊这种，如果我的这个模型成立的话，那么与之对应还会有其他的地震和火山爆发，或者是造成这个火山的延续啊，它会这个就上面爆发的这6座火山的啊，它会一直延续下去，而且很可能愈演愈烈啊，这就是啊这个星际物质触发我们这个地震的理论，我们今天可以把它命名为宇宙地震学。这个又一个新的学科诞生，所以我们人类的思考要随时的与时俱进，同时呢，我们要开放自己的大脑来接受新的理论，因为相对来讲，我们的地球的科学非常原始，人类对于宇宙的认知也非常原始，很多本身具有关联性的元素没有建立起理论来，所以呢，我今天把这个理论建立起来，宇宙地震学自今天开始诞生，然后呢，我们在观测这个星际物质的时候，就可以同步的预测我们地球的同步地震，理解了吗？而随着这个也就是说，我们很可能面对的不单是3I 阿特拉斯，后边还可能有4I、5I、6I 甚至可能有更多。当然，这个跨度因为这个假如它是彗星的话，这个轨道会比较长，可能要至少到达我们这个地球需要几年的时间。假如后续的话后续还有更大的这个小行星的话，那么它可能会在未来的几年或者10几年或者几十年之内。连续的造成我们这个地球状态的不太稳定这个是这个模型如果成立，它就必然会发生的，因为这是一个物理世界，物理世界的任何的能量都会导致我们的这个实体的反馈，理解了吗？好，请思考，根据我谈的理论思考，欢迎你评论留言、关注、点赞如果看到这里的话，按住视频选赞赏，里面有3种免费的小红花，或者你可以直接后台私信给我发个红包，请我喝杯咖啡，为科学助力。咱们下视频再见。